生可以须尽欢，冒死金樽空对月，天生我材必有用。会聚义三百杯，岑夫子，丹丘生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与君歌一曲，请君为我倾耳听。君主馔玉不独贵，兰芽饮水不好，但愿长醉不复醒。此歌乃何许人也？为何要在此挡住我们的去路？尔等何人报上名来？这是圣别人风，圣人大人暂时过人头啊！封印大如神，让东城大人。李元芳听令，即日起册封你为本宰相的贴身侍卫，你可曾愿意？是的。好，那随我到城前走走。
首先要考虑的是天下之宁静，黎庶之安危，为臣子者定要上无愧于天，下无愧于民，就已足够了。